大家好，欢迎观看读书片刻。包月带下带找。大年初二，我和妻子佳佳回她娘家看望岳父。2年前，岳母病逝后，岳父一个人住在城郊的春天花园小区里。我和佳佳因为工作的原因，已有大半年没去看望岳父了。在去春天花园的路上，我和佳佳商量好，趁着春节假期，多陪岳父住几天。当晚，岳父煮了香肠腊肉给我们吃，我喝了不少水，半夜没憋住，起来上厕所。路过岳父房门口时，一阵细微的声音传入我耳中，像是有人在低语，又带着些压抑的气息。我瞬间清醒了几分，脚步也不自觉地顿住了，心里泛起了嘀咕：岳父不是一个人睡的吗？睡前明明没人进屋啊，这大半夜的，咋回事？难不成是我听错了？我屏住呼吸，又凑近了些。紧接着，屋内竟传来一阵让人脸红心跳的声音。我睡意全无，满心诧异，这屋内啥时候多了个女人？我下意识地伸手推了推岳父的房门，推不动，毫无疑问，门从里面别上了。这一下，我的好奇心被彻底勾了起来。我把耳朵贴在门上，仔细聆听。没一会儿，一个女人轻柔的呢喃声若隐若现。这下我确定无疑了，屋里确实有个女人。我的脑海瞬间闪过无数念头，岳父该不会是新交了女朋友吧？可他咋从没跟我和佳佳提起过呢？怀着一肚子的疑惑，我上完厕所，回到房间，看着熟睡的佳佳，我犹豫了一下，最终还是摇醒了她。咋了，孙鹏军？大半夜的不睡觉啊？佳佳睡眼惺忪，语气带着些不满。我凑近她耳边，悄声道：我跟你说，咱爸可能交女朋友了。我刚上厕所路过他房间，听到里面有女人的声音，而且门还从里面别上了。佳佳一听这话，瞬间清醒，眼睛睁得大大的，一脸不信：你别瞎闹，爸他不是那样的人，他要是交女朋友了，肯定会告诉我的，不会藏着掖着。真的，我骗你干啥？不信你去他房间外面听听。我憋着坏笑，心想妻子这好奇心重的性子，肯定得去一探究竟。果不其然，佳佳犹豫了一下，还是坐起身，披上睡衣，她拉着鞋就往外走。我哪能错过这场好戏，也跟着起身，跟在她身后，又来到了岳父房门外。我俩站在门口，大气都不敢出，屋里却安静的只剩下岳父的打鼾声，像是什么都没发生过一样。我心里泛起了嘀咕，刚才明明听到了啊，难不成是岳父发现了，故意不出声？佳佳站了一会儿，转过头白了我一眼，压低声音道：你看看，哪有什么女人，就你大惊小怪，听错了还折腾人。说着，还伸手在我胳膊上狠狠揪了一把，疼得我差点叫出声。我不甘心，冲佳佳摆了摆手，示意她再等等。于是我俩又在门口站了10多分钟，除了岳父那有节奏的打鼾声，愣是再没听到其他动静。我心里那个郁闷啊，难不成真是自己听错了？可我明明听得真切啊！无奈，我和佳佳只好回房，躺在床上，我翻来覆去睡不着，心里还琢磨着这事儿。佳佳却倒头就睡，不一会儿就传来均匀的呼吸声。我暗暗发誓，一定要把这事儿弄清楚，想着早上早点起来，说不定还能撞见岳父的女友。这一夜就在我满心的纠结中过去了。等我再睁眼，阳光已经透过窗户洒在脸上，抬手一看，
都8点了。还没等我起身，就听见岳父在门外敲门。太阳都晒屁股了，彭君、佳佳，快起床吃早饭了。我赶忙推醒佳佳，洗漱完毕，来到餐厅。岳父还在厨房忙碌着，桌上已经摆好了热气腾腾的早餐，豆浆、油条、鸡蛋，简单却温馨。趁岳父不注意，我偷偷溜进他房间，四处打量。房间收拾得干净整洁，床铺叠得方方正正，地上没有一点杂物，更别说什么女性用品和垃圾了。我满心疑惑，难道昨夜真的是我听错了？佳佳见我从岳父房间出来，面带犹豫之色，便笑着问我：“咋，还在纠结你昨夜做梦的事儿呢？”我摇了摇头，一脸坚定：“我没做梦，更没听错。”佳佳见我说的信誓旦旦，吃早饭的时候，她便开始旁敲侧击：“爸，您这一个人，平时也挺孤单的吧？”佳佳先开了口，眼神却时不时瞟向岳父。岳父埋着头，喝了一口豆浆，缓缓说道：“还行，习惯了。你们忙你们的，不用担心我。爸，我是觉得吧，您也该为自己考虑考虑了，有没有想过找个老伴儿啊，互相照应着？”佳佳顿了顿，还是说出了口。岳父的手明显顿了一下，抬起头，眼神里闪过一丝复杂的情绪，随即又低下头，轻声说：“你妈才走2年，我这心里啊，还放不下，这事儿以后再说吧。”我和佳佳听了这话，都是一阵面面相觑。饭后，佳佳更是认定我昨夜是听错了，还一个劲儿地说我神经衰弱，拉着我就去了小区门口的药店，买了几盒安神补脑液，非得让我喝。我拿着药，心里却还是犯嘀咕：昨夜听到的声音到底是咋回事？难不成真是自己神经衰弱听错了？为了弄清事情真相，当晚关了灯后，我故意将卧室门留了个小缝，然后竖起耳朵细听。倘若有人去到岳父房间，必然先进入客厅，再从我们卧室门口经过的。只要我没睡着，必然能够听到些动静，发现些端倪。然而，遗憾的是，还没扛到当夜12点，我就睡着了。等我一觉醒来，已经是早上6点20分了。那个时候，岳父已经开始在厨房给我们一家3口准备早餐了。而他那个卧室的门是开着的，床上的被子叠得整整齐齐。难道昨夜没人过来，或者说初2那晚真的是我听错了？我不甘心。我觉得我40岁不到，还没到神经衰弱的地步。为了证明自己，当天早上吃过了早饭后，我借买菜之名去电器城买了个高清摄像头回来，悄悄放在了空调柜机上。空调柜机正对着客厅和岳父房门，只要有人进了客厅，或者去到岳父房间，都会被放在上面的摄像头拍下。我相信有了这玩意儿，准能揭开事实真相，同时也不用再熬夜偷听了。因为那个监控有回放功能，我白天还可以查看前一天晚上的视频。大年初4这晚，岳父心情好，拿出了珍藏的好酒，我陪着他喝了几杯。这酒一下肚，脑袋就开始发晕，10点来钟，我就倒在床上呼呼大睡了。半夜，一泡尿把我硬生生憋醒。我穿上睡衣，哆哆嗦嗦地往厕所走。路过岳父卧室的时候，发现门紧闭着，屋里竟传来一个女人清晰的问话声：“你女儿女婿啥时候走啊？你打算什么时候告诉他们咱俩的事情？”我这一听，瞌睡虫瞬间跑得无影无踪，脑袋嗡的一下就炸开了。
啥情况？岳父难不成真交女朋友了？我跟做贼似的，连尿都顾不上撒，就蹑手蹑脚地跑回房间，一把拉住佳佳的胳膊，使劲晃了晃，压低声音喊道：“佳佳，快起来！爸，屋里有人说话，是个女的。”佳佳睡得正香，被我这么一折腾，脸上满是不耐烦，眼睛都没睁开，就冲我吼道：“孙鹏军，大半夜的你不睡觉，抽啥风呢？有完没完啊？”我赶紧把食指放在嘴边，冲他嘘了一声，神色紧张的又说了一遍：“我真听见了，千真万确，你快起来跟我去听听。”佳佳看我一脸笃定，这才不情愿地坐起来，披上睡衣，跟我一块儿踮着脚尖走到岳父房门外。我俩大气都不敢出，耳朵贴在门上。可诡异的是，刚到门口，屋里的说话声就像被人按下了暂停键，戛然而止，紧接着传来岳父均匀的打鼾声。佳佳站了2分钟，啥也没听到，扭头就瞪我，眼里满是怒火：“孙鹏军，你是不是有毛病啊？大半夜折腾人，哪有什么声音？我心里那叫一个憋屈啊！明明听到了，咋就没了呢？”上完厕所，我不死心，又偷偷在岳父房门外站了半个多小时。屋里那位根知道我在似的，愣是再没吭一声。我正懊恼呢，突然灵光一闪，这才想起放在客厅里的监控。那女人要进岳父屋，肯定得经过客厅，监控肯定拍下来了。想及此，我迫不及待地掏出手机，打开监控啊，手指都有点发抖。果不其然，23点40分的时候，画面里岳父蹑手蹑脚地从卧室走进客厅，轻轻打开房门，紧接着一个黑影像鬼魅似的从门外闪进来，径直朝岳父卧室走去。看到这儿，我心里咯噔一下，这下证据确凿了，岳父屋里真进人了，还是个女的。我兴奋得像发现了宝藏，再次把佳佳摇醒。佳佳刚要张嘴骂我，我把手机屏幕对到她眼前，得意地说：“你看看，我就说我没听错吧？”佳佳看着监控画面，眼睛瞪得老大，嘴巴张得能塞下一个鸡蛋，愣了好一会儿才反应过来，冲我喊道：“你啥时候装的监控啊？你咋能干这事儿呢？缺不缺德？”我挠挠头，有点不好意思地说：“我今天上午出门买菜的时候顺便买的，中午趁你们睡午觉就装上了。我这不也是为咱爸好吗？你想啊，他退休金那么多，万一碰上个居心不良的女人，把他的钱骗走了咋整？”佳佳听我这么一说，气消了一些，点了点头，又好奇地问：“他们都同居了，咋还偷偷摸摸的，不告诉咱们呢？”我耸耸肩，一脸无奈地说：“解铃还须系铃人，要想知道，还得问爸去。”佳佳若有所思，也跟着点了点头。那为啥每天早上起来都不见那个女人呢？佳佳又抛出一个问题。我摸着下巴，分析道：“肯定是走得早呗，既然偷偷摸摸的，肯定不想让咱们知道。”佳佳撅着嘴想了想，又说：“这事儿确实透着古怪，你明早起来看看，他是什么时候离开的。”为了给岳父和那女人留点面子，当晚我们也没再折腾。第2天早上，我一睁眼，第一件事儿就是翻监控。果不其然，5点30分的时候，那个女人轻手轻脚地打开门，离开了岳父家。我赶紧把这段视频拿给佳佳看，佳佳看着看着，脸就气红了。他们这搞得跟打游击似的，到底咋回事啊？我跟着附和，就是太奇怪了。佳佳越想越气，嘴撅得老高。
我又没说不让爸再找，之前还主动问过他呢，他咋这样啊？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劝道：一会儿吃饭的时候问问爸，把事儿弄清楚。佳佳狠狠地点了点头，说：必须问。没一会儿，早餐摆满了桌，热气腾腾的。女儿妞妞在屋里睡得香甜，岳父正准备去叫她，佳佳赶紧拦住他道：爸，你先别叫妞妞，我有事儿问您。岳父坐下来，脸上挂着随和的笑问：闺女，啥事啊？佳佳板着脸，开门见山地问：爸，您是不是交女朋友了？岳父脸上的笑容瞬间像被冻住了，僵在那儿。过了一会儿才说：你咋又问这个？我不是说过吗？你妈才走了2年，我还不想找。佳佳一听，急了：那您为啥把别的女人带回屋里？昨晚我和彭军都听见了。我在旁边听着，心里突然涌起一股做错事的愧疚感。岳父还想狡辩，涨红了脸道：我啥时候带女人回家了？你可别瞎说。闺女，你连你爸都不信了。佳佳更生气了，伸手一指客厅的监控探头，大声道：孙鹏军在那儿装了监控，昨晚谁进您房间，拍得清清楚楚。岳父一听，脸色刷得变得铁青，猛地一拍桌子，站起身就冲我们吼道：你们回来到底是看我的，还是监视我的？说着，他又把矛头指向我。孙鹏军，你啥意思？我赶紧站起来，陪着笑解释：爸，您别生气，现在社会复杂，坏人多，我和佳佳这不担心您被人骗吗？您退休金不少，万一遇上不地道的，把您养老的钱坑走了，咋办？我们也是一片孝心啊。佳佳也跟着帮腔：就是啊，爸，您跟我们说说，那个女人到底啥来历，咋认识的？我又没说不让您交往，只要人没啥问题，您光明正大地处就行。我和彭军还盼着有人能天天陪着您，不让您孤单呢。岳父听佳佳这么一说，情绪缓和了些，重重地叹了口气，坐下来缓缓说道：她姓田，是我买菜的时候认识的。我在旁边接了一句：这么说，是个卖菜的阿姨，怪不得走那么早。岳父瞥了我一眼，没好气地说：没错，她在城南综合市场卖菜。佳佳的语气也柔和了些，接着问：那你们交往多久了？咋不给我们介绍介绍呢？岳父又叹了口气道：也没多久，其实他这人没啥大毛病，人勤快，就是生了个不争气的儿子。那小子整天好吃懒做，游手好闲，知道他妈跟我交往后，就变招法儿问我要钱。你田姨怕给我添麻烦，就跟他儿子说我们分手了，让他别再打电话找我要钱。我之所以不告诉你们，也是怕给你们添乱。听完岳父的话，我和佳佳对视一眼，心里都不是滋味。原本以为是一场简单的探秘，没想到背后藏着这么多无奈和心酸。佳佳眼眶一红，拉着岳父的手就说：爸，您咋不早说呢？咱们是一家人，有事儿一起扛啊。那田姨也挺不容易的，以后您要是觉得合适，就大大方方带回家，咱们一起吃顿饭，互相认识认识。他儿子的事儿，咱们也帮着劝劝，说不定能改好呢。我也在旁边点头，说：是啊，爸，您别自己扛着，咱们一起想办法，总比您一个人愁强。岳父看着我们，眼里闪着泪花，微微点头，说：行，佳佳、彭军，我知道你们是为我好，之前是我想多了。正说着话，砰砰砰，房门忽然被人敲得震天响，
那动静就跟要把门拆了似的。这大清早的，谁啊？咋这么没礼貌？我和佳佳对望一眼，心里都泛起了嘀咕。岳父也愣了一下，随后不自觉地起身开门。随着吱呀一声，房门开了，门口站着个黄毛小子，脸上挂着一副嬉皮笑脸的模样。他对着岳父就喊：“宋叔，好久不见啊！张勇，你怎么找到这儿来了？”岳父见到来人，吃了大大的一惊，脸上瞬间写满了诧异和慌张。本能地，岳父伸手就要关门，可那黄毛小子动作更快，嬉皮笑脸的一挤，就这么闯了进来，大摇大摆地坐到了客厅的沙发上，还翘起了二郎腿，那副吊儿郎当的样子，看着就让人来气。他瞧见我和佳佳还坐在餐桌上吃饭，又咧开嘴笑着问我们：“哟，这是佳姐和姐夫吧？正吃早饭呢。”我和妻子又对望了一眼，心里头直犯迷糊。我们认识他吗？再看看岳父那一脸担忧的神情，我忽然一拍脑袋，想起来了，这丫的该不会是田姨那个不争气的儿子吧？后来经过岳父证实，嘿，还真是。这小子早料到田姨没跟岳父真正分手，于是初三那晚，他偷偷摸摸地跟踪了田姨，这才找到了岳父的住处。估摸着接个田姨一早去卖菜，岳父也起床了，他就跟个讨债鬼似的，跑到家里来找岳父借钱了。我说：“宋叔，您跟我妈的事情，那估计也是板上钉钉的事了。这以后啊，我还得叫您一声爸呢。您就忍心眼睁睁看着你干儿子被人追债，被人打断手脚丢在街上吗？您行行好，借我2万元，先让我把欠那刘三皮的债还了再说吧。”这小子一边说着，一边还假惺惺地抹鼻子掉眼泪，那演技不去当演员都可惜了。好你个不要脸的，一来就问我爸借2万，你当你是谁啊？没有。佳佳一听这话，气得脸都红了，不停地给我和岳父递眼色，那眼神就差没直接说快把这个讨厌的家伙赶走了。可张勇那脸皮比城墙还厚，就这么赖在沙发上，跟个没事人似的，无动于衷。岳父呢，碍于田姨的面子，犹豫了半天，只得说道：“我现在手里头没那么多钱，最多只有2000块，2000都没有。”佳佳见岳父又想行善做好事，急得直接打断他的话，同时对着张勇大声呵斥道：“你再不走，我就报警了。”“呵呵，佳姐，都是一家人，你干嘛报警呢？再说了，警察也不能管咱家里的事啊，你说是不是？”张勇一副满不在乎的样子，好像是很懂行似的说道。我看着这小子，心里头琢磨了一下，又道：“你有手有脚的，干嘛不去找工作挣钱啊？只要你想搞钱，我倒可以给你指个出路。”“哦，什么出路？我的好姐夫，您说说呗。”张勇一听这话，眼睛立马亮了起来。“去我洗车场帮忙洗车，保底3000元，干得好还有提成和奖金，只要你勤快，1个月下来拿个5000没有问题。”我一本正经地说道。岳父听了，觉得这个方法挺好，赶紧点头道：“张勇，你也老大不小了，确实该找个工作了，不然以后连女朋友都找不到。哎呦，我宋爸，我长这么帅，以后可不愁找不到女朋友啊！”张勇坏坏一笑，又对我说道：“我的好姐夫，你开的工资还算将就，但你那工作不是人干的，累着勒，我才不干。你还是重新给我找个既轻松又可以拿高薪的工作吧。那去鸭店啊，那工作既轻松，
工资又高。佳佳忍不住嗤笑道。张勇嘿嘿笑道：“我倒是也想过阿佳姐，不过你也看到了，我这瘦骨嶙峋的身子，哪着得住富婆的折腾啊？”我没好气地回他：“那你就做梦去吧，梦里什么好工作都有，工资还高。姐夫，不带你这样开玩笑的。”张勇还在那儿死皮赖脸地纠缠。岳父见张勇赖在家里不走，又心软了，想拿点钱出来息事宁人。我一看这情况，可不行了，赶紧给小区门口的保安打了一个电话。没过多久，来了2名保安。我指着张勇，没好气地说：“那人是来我们家捣乱的，把他赶出去，不然我只有找你们物业经理投诉了。”2个保安一听这话，赶紧给我们解释：“不好意思了，老板，这小子刚刚骗我们说是你们家亲戚，我们才放他进来的。既然他是来捣乱的，那我们只有将他嫁出去了。”说着，2人就上前去抓张勇。张勇哪是他们的对手，挣扎了几下，斗不过他们，只得在出门前放了一句狠话：“姓宋的，你不借钱给我，我就让你一辈子过不得安宁日子。”这小子一走，岳父立马犯愁了，在屋里来回踱步，嘴里不停地念叨着：“这可咋办？这可咋办啊？”佳佳想了想说：“爸，我看你还是跟那个田阿姨断了，去我们那里住一段时间吧。”啊，这岳父一脸为难，眉头皱得像个麻花，眼神里满是纠结和不舍。我看出来了，岳父对那个田姨感情还挺深，舍不得断。我想了想，一拍胸脯道：“这事儿交给我来处理吧，我会收拾张勇那小子的。”早饭过后，我去了趟医院，找到我在医院的同学，跟他说明了情况，软磨硬泡了半天，让他给我弄了个精神病人的证明。回岳父小区的时候，我老远就瞧见张勇还在小区门口徘徊。我估计他是想蹲守在这里，等岳父出来，然后继续纠缠他。我二话不说，一个箭步冲上前去，揪住张勇就是一顿胖揍。这小子一开始还跟我还手，奈何干不过我，2分钟后就败下阵来。等我把他打得鼻青脸肿，像个猪头似的，他才反应过来，急忙摸出手机报了警。我在他报警的同时，也给岳父和佳佳打了一个电话，让他们到小区门口来。等他们来了，我跟他们说了几句话，然后悄悄把精神病证交给了佳佳。没过一会儿，警察就来了。佳佳立马将我那证件拿出来，满脸堆笑地陪着不是道：“警察同志，实在不好意思啊，我老公今天出来没吃药，就成这样了。”警察看了那证件后，叮嘱了几句，只让佳佳和岳父加强对我的管理，就准备撤了。张勇这下可不干了，一阵郁闷的同时，还追着警察问：“警察同志，那人把我打成这样，你们怎么不抓他啊？谁让他是个精神病患者呢？你还是自认倒霉吧。”带队的警察丢下这句话，便讪笑而去。不用说，他们肯定知道张勇的底细，所以也没去查我那个证件的真假。我等警察一走，便又揪住张勇的衣领，恶狠狠地说道：“你以后还敢纠缠我岳父，我见你一次打你一次。”张勇被我打得服服帖帖，听了这话，这才认怂地表示：“姐夫，我不敢了，您还是帮我找个工作吧，除了洗车，没有别的工作。”我才不想跟这小子讨价还价呢。张勇犹豫了一下，估计也是别无选择了，这才哭着脸点头道：“洗车就洗车，只要您别拖欠工资就行。”
我笑着拍着他的肩膀道：“放心，我每个月25号会按时发放上个月工资的。”经过这么一闹，张勇这小子总算是老实了。岳父也对我竖起了大拇指，直夸我处理得好。从那以后，张永贞就在我那洗车场里干起了活。虽然一开始还是有些偷懒，但在我的调教下，也渐渐变得勤快起来。这事之后，岳父和田姨也正式处起了对象。2个月后，当我把张勇的4500元工资递到田姨手里，田姨噙着泪，不住对我感激道：“彭军，谢谢你让我们家勇子走上了正道，您就是我们家的恩人啊！”我笑着摆摆手道：“田姨，咱一家人不说两家话，只要你不怪我对张勇狠就好了。那小子从小被我惯坏了，如今你把他调教得服服帖帖的，我感激你还来不及呢，怎么会怪你呢？”田姨握着我的手，开心地笑了。我和妻子看到岳父和田姨母子相处和睦，也就放心了。